据东京奥运会允许使用续日旗，韩国强烈抗议或拒绝参赛，都说运动无国界。相信很多人都非常期待在2020年举办的东京奥运会吧。这场东京奥运会现如今却有很多非议，因为被认为是日本帝国主义象征的旭日旗将会登在东京奥运会的赛场上，以助威的旗帜的形式出现。但是这个举动却引起了韩国的反对，甚至向奥林匹克组委会发出了申诉。但是这一申诉被东京奥运会和残奥会的组织委员会予以了否定，他们认为旭日旗是在日本广泛使用的，没有任何政治因素的存在。但是对此韩国方面却表示，旭日旗是日本最清楚的帝国主义和军国主义的象征，在过去的时候给其他国家造成了严重的伤害，